他们知道神的心意是什么。Amen。OK， 请写下来啊！今日的美国，并非是他们刚强之处，不是他们的美式足球啊，也不是麦当劳啊，或者肯德基啊。OK， 美国是刚强，而是当代的基督徒是人民是有道德的，有公正的律法，跟有约束力的政治体系。你知道吗？在我不知道这个我记录是有记错哈，好像是1917年还是1817年。当时你在学校里面咒诅上帝的话，或者是在公开的场所咒诅上帝、亵渎神的名的话，你马上被关进监牢里面，因为你骂耶稣就是骂政府，进入监牢3个月。所以大家都敬畏神。OK， 现在那1962年，在美国祷告被驱逐出公立学校，而他们祷告内容是：亲爱的天父，祝福我们的国家，祝福我们的学校。他们说，不准在学校里面来做这种祷告。所以美国的现在我们看的美国，已经是堕落的美国哦。我们要找出他们刚强的原因，他们的创国先父以什么根基来建立这个国家，导致现在虽然败坏了50年，仍然撑得住，还是世界强国之一。Amen。所以我们现在所学的就是如何建立基督教化的国家。所以本课重要性为了了解神的旨意在这个地上，必须要从神的角度来看他已经在世上面所做的作为，借着历史能够清楚的看见神的大能、神的计划在我们这一代被造的目的，借着传福音带领各国悔改归主，然后教导神的原则，实行了在各国在各城各家里面看见全地充满神的荣耀。 Amen。 好，请看一下，我们现在就做个简单的介绍这个课程的话分12课，前面的话第一课我们今天要讲4课就是第一课是神在各国的计划，第2课的话是讲到世界的地理，从圣经角度来看 geography 地理。这个课非常大开眼界你会明白这7大洲，世界上的7大洲，每一洲它的使命是做什么东西，我们都会这里学习然后第3课就讲到自由的开始了。然后它的起源，第4课它的发展，第5课呢最成熟的阶段开始散播在全地了。好了，第6课我们进入这个下半段的阶段，就是基督教国家的内在力量，它的内在因素，建国的精神是在哪里的？它内在的力量是这个自由的从内在开始。第6课、第7课家庭与教会，第8课基督教的教育方法。我告诉你，这些课程你现在手上拿的资料是已经拥有大概几百页的浓缩版，因为都在这里你所看到的。OK， 所以我上了这些课程，然后浓缩的课程成为你手上的一些纸张所以的话，就看到美国的建国里面的内在的力量在哪里内功他们是所以功夫有着外面的拳打脚踢跟内在里面的内功所以它的内功是什么？跟着他们的外在的形状形态是什么样子？所以第9课讲到圣经原则，有关于从政跟他们的法律。第10课圣经原则有关经济政策。第10课，第11课的话就是国防与外交政策。哈利路亚，这个非常精彩。我告诉你，上完这个课程的话，你如果仔细的听它的里面的建造，然后同样的去做，就可以建造一个很强的国家。你知道非洲现在经历大复兴，1/3的非洲国家现在有复兴。但是的话，他们在政治上面、政体上面还是仍然走一个旧的模式。虽然人得救得自由，但是他们生活上面没有得到自由，没有得到丰盛。为什么呢？我们以后就看到，上完这个课程你就知道为什么了。OK， 好，请翻去第1课，我们就做个祷告开始刚刚只是简介而已，刚刚只是个简介，现在正式上第1课我们来做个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感谢赞美你。主啊，你在世界各国都有个命定，主啊，帮助我们看见世界各国、世界各大洲的命定，就知道我们台湾的角色，我们华人的角色，我们中国大陆的角色。神啊，你也要使华人兴起，神啊，你要我们成为一个什么样子的族群？盼望你借着这个课程对我们说话，使华人成为一个世界的强国，
来帮助、来祝福，就如同亚伯拉罕一样的。神，你祝福我们，不是要我们欺负别人，你祝福我们是要我们来祝福万民。Amen。奉耶稣基督的名祈求。Amen。哇，刚刚那句话不错了哈。很多人都希望神啊，你祝福我，因此我可以看起来够，你看蒙祝福。错过了，因为亚伯拉罕的话，神祝福亚伯拉罕是为了要借着他救所有的国家。OK， 不是只是犹太人说，犹太教他们说哦，神是我们的神，这是我们的神，你们是外邦人，外邦人呢连狗都不如，错了。OK， 为什么呢？神要借着犹太人，所以的话得着全世界，所以犹太人不知道神的心意，因此他们就错过了。现在神跳过犹太人，直接进入我们所谓的外邦人。现在反而我们要去救犹太人 ，Amen。神不会放弃任何人。好，请看一下第一课。OK， 神在各国的计划，这个课程里面你会看到内力跟外形哈，里面的一个基督教的国家和一个国家的内力跟外形。首先第一句话，富兰克林啊，谁知道谁是富兰克林啊 ？Benjamin Franklin， 美国钞票上面都有他的那个样子在上面哈。OK， 富兰克林他说了，那些将圣经原则应用在社会里面的，将会改变世界。OK， 请写下来那个画一画那个原则跟应用哈。这个原则跟应用哈，这两个字啊，以弗所书跟哥罗西书里面，保罗都祷告，在1章第6、第7、8节里面，保罗祷告说：“我祷告祈求弟兄姐妹，你明白属天的原则，而且你知道如何活出来，应用在你生活上面。所以有属天的原则，你懂了属天的原则之后呢，你要把这些原则活出来。Amen。上礼拜我讲到教会，请写下来，教会不应该是个主业，教会不是主业。OK， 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一个正当职业，那不能够把教会当成主业。教会只是信徒聚在那里学习神的话语，我们生命。就从神的话语里面，我们了解到我们真正的样子是应该怎么样子的，怎么样的做人的，然后在哪里做发光发言、做光做盐呢？就是在第一个，在我们家中，在婚姻里面，在家庭里面，在工作上面 ，Amen。然后呢，在这个一群人的话，在一个国家是一个层面上面就开始做光做盐了，所以。教会呢是去那边去学习的，因为教会应该是个训练中心，一个是学习中心，不该是个主业。然后呢，弟兄姐妹学了之后，都在生活上面要活出来。OK， 所以保罗祷告，所以哥罗西书跟以弗所书前面半段都是在讲属天的原则，后面半段他就讲到做丈夫的、做妻子的、做儿女的、做父母的、做主人、做仆人。Amen。所以这个是。这个保罗书信的奥秘哈，所以就是要把属天的原则应用在地上。有多少人遇过一些属灵人，他们在属天的原则很高深，很有远见，但是不会做人。Hello， 有些人呢很会做人，但是没有属灵的深度看见。保罗说：“我希望你们两样都有，又有远见，又会做人。” Amen。OK， 这就是真正的属灵人，就把属天的原则活出来给人看见。Amen。好，请看手上的资料。前言课程的目标就是训练基督徒实行以上的这一句话，把神的原则应用在世界生活上面。Amen。第二句话，教导圣经如何建立政府的这个内在的力量跟外在的形式，不是美国人的方法所以我们教导，我们学习是美国建国的基督教的精神。我有一次因为我小时候我是台湾出世。6岁去了香港，住到15岁，全家移民去美国，在美国大学2年级信耶稣的。美国华盛顿大学那时候，我还记得信了耶稣之后，我上了这个课程之后，哇，好震撼我就跳在大学城的这个中午的时候，他们的课程一下课都要1-2万个外国学生都在那里走来走去。我在那个红的广场 ，Red Square 就是红的广场。在那里跳上去的小矮墙上面，我就开始做见证。我说：“各位同学们，我在2个月前把我生命交给耶稣，你知道吗？神祝福这个国家，神祝福这个国家。这个国家之所以刚强，不是因为蓝眼睛、这个金头发，是美国人，不是白种人，是因为圣经的原则。”我开始这个骄傲。
就后来你知道吗？一个东方人啊，在那里告诉他们的美国历史啊，在那里走来走去，那个外国人看着我这咬牙切齿啊，丢鸡蛋啊，丢鞋子啊，开始骂我造假。Amen。需要一个华人告诉他们，他们创国先父的精神在哪里？他们已经偏差了，他们沉迷在娱乐当中，他们沉迷在就像企业家第二代，老爸创业，他们呢在享受。